掀开清远峡，地转凝碧湾。这里是一座有着2000多年历史的岭南古邑。东方傲懒多，粤北新机遇。这里是一座年轻而富有魅力的创新城市。雄杰英才，纵贯古今，耕耘出一方散发灵秀气息的山水。清远经验享誉全国，孕育出一片富有改革精神的热土。千山万叶于此汇聚，新的征程次第展露脚下。这里是清远，一座感受清静、面向未来的城市。清远之清，守在距离之近，是距离大湾区中心城市最近的城市。从珠三角一小时经济圈到粤港澳大湾区北大门，清远正加快着融湾崛起的步伐。从全方位交通规划到水陆空清远速度，清远正深化着广京一体化的战略。粤港澳大湾区的到来，我在清远看见更大的发展空间。清远之清，重在发展之机，是广东发展空间最大的城市。独具慧眼扎根清远，龙头产业的壮大，充分彰显着清远独特的资源优势。日益强盛，快速崛起，现代化产业体系陆续书写出中外大集团的加入之旅。我们正从清远出发，把清新空气扩散到世界各地。产业发展平台护航，一区三园一城的规划建设，打造出一系列具有国际水准的功能服务平台。创新潜能接连兑现，腾讯华南云计算基地的落地，则向世界铺设出清远的智慧航道。清远之大，不仅是空间，还有它的科技发展潜力。清远之清，贵在生态之韵，是广东生态条件最好的城市。从国际化、生态型、花园式科教产生一体化融合发展的广东省职教城的人才魔力，到海内外创业精英的生生不息，高素质的人力资源生态正被清远持续培育。从政策扶持增强的企业投资红利效应，到各级干部积极发扬的店小二精神，完整适宜的产业服务生态正在清远时刻彰显。从山川相伴的灵动空间，到智慧相拥的诗意栖居，自然生态、经济生态、
科社会生态，则在金软达到了高度的和谐与统一。梦想的开始有各自的版本，梦想的延续就在这里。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亲近清远，亲近未来，清远不远，清波流远。